不愧是大作家的文笔，莫言在他的新书《不被大风吹倒》中写道：真正的强大不是对抗，而是允许发生，允许遗憾、愚蠢、丑恶、虚伪，允许付出没有回报。当你允许这一切之后，你会逐渐变成一个柔软、放松、舒展的人。他还说不管你是否经历了大风大浪，还是没有经历大风大浪，就是这8个字：不忘根本，坚持原则，卷也好，糖也好，不被大风吹倒就好。